今天难得出外景，身为科技宅的我，今天算不算是出头天？竟然有机会被邀请来参加 Hisense 电视的线下体验会，而且是仅限创作者的那种，先给自己一个掌声鼓励。今天想要带大家近距离开箱 Hisense 今年爆款的电视 U7N 系列跟新推出的 Q7N 系列。我觉得我会特别热爱开箱3C 科技，就是因为我很喜欢研究一些数据和技术，然后想要知道这些看起来超级理论的东西，在实际的生活应用上会带来什么样不一样的感受。所以今天就二话不说的来报名当电视科技宅，跟大家一起用 Hisense 的电视来体验一下听音乐、打游戏、看影集、过生活到底是什么样的感觉。今天来之前其实有偷偷做过功课，我觉得 Hisense 它就是全球领先的消费电子品牌之一，它的全球出货量是占第2，然后在100寸电视里面是第1名。这个品牌理念是用科技创新为核心，然后他们有自己的开发技术，同时也致力结合他们的显示技术和智慧生活。你们知道，就是这一阵子有一款游戏超红，叫《黑神话：悟空》，然后这几天刚好在台湾也上市了。他们就是唯一指定 Hisense 电视作为全球唯一的官方合作伙伴。那在台湾呢 ，Hisense 现在是由瑞旭科技来代理的。那废话不多说，我们就先来去逛展吧。All my tears, they fall like rain. Yet you leave me here alone. I give you. 我刚逛完整个展间，我觉得它是把产品系列用应用面去做区分。然后我自己最有兴趣的其实是这台 Q7N 跟里面的那台 U7N， 我们就先从里面那台开始介绍。我觉得 U7N 系列很适合推荐给有在玩电竞游戏，或是你想要追求更进阶的影视体验，像是家庭剧院模式的那种。U7N 的显示技术是用 Hisense 自己的 ULED 技术，它会比原本的 Mini LED 技术拥有更高的动态对比度跟全阵列的区域控光技术，它可以减少光晕的效果，然后呈现更深的黑色跟更明亮的白色，所以你在看影集或是在玩游戏的时候，你就会觉得画面的丰富细节度更高。那为什么我觉得这台很适合玩家？就是除了它提供 Dolby Vision、Dolby Atmos 和内建低音喇叭，有很好的视觉跟听感之外，最重要的是它的萤幕更新率是144赫兹，然后也有搭配 VRR， 所以在整个游戏进行中，它的画面会更流畅，不会有撕裂啊或是卡顿延迟的感觉。而且 U7N 有针对游戏做优化，提供了 FreeSign Premiere Pro 的技术，它会让你在快速移动的场景中，像是枪战，也可以确保玩家的操作很精准，然后同时兼顾了最高的画质跟低延迟的游戏体验。不过我呢，其实个人很少玩游戏的，所以我在电视的选择或追求上，我会更偏向日常娱乐生活一点。所以我们去看一下外面那台 Q7N 系列。Q7N 电视，我们就用这台75寸的 Q7N 电视来做介绍。它的外形一样是走窄边框的设计，然后它搭配的遥控器很酷，这个光动能遥控器。光动能的意思就是它本身不用再另外装电池，然后遥控器可以自行透过环境光进行充电，所以它可以增强电池的使用寿命。然后它另外也有附 Type-C 的充电，我觉得算是很环保又很便利的遥控器。而且这个遥控器设计了很多快捷键，我觉得很方便。比如说你想要去 YouTube、Netflix， 你就可以一键按一下，就直接跳到你要的平台。然后今天提到的电视，不管是 U7N 还是 Q7N 系列，他们搭载的智慧系统其实都是 FIDA 平台，就是这个。FIDA 最被称赞的就是它的开关机很快速，然后它整个设计版面都很直觉好操作，像是它会因应你所在的地区，直接帮你建立好这个地区常见的串流平台。比如说你想要看 Netflix 或是 YouTube， 你就点进你要的平台，它就会在底下直接出现相关的推荐内容，所以操作起来我觉得算是很直观的。那 U7N 跟 Q7N 系列其实都有经过 Apple 认证，所以你可以使用它的 AirPlay 2的功能，像是我现在手机在看什么，我就直接投影上去。我要直接投影喽！我来投影我的 podcast。大家就是那其他数据的部分，这一台的萤幕刷新率也是144赫兹，也有搭配 VRR， 但它跟 U7N 不太一样，就是它的显示技术其实是用 QLED， 跟传统 LED 技术不一样的地方在于 QLED 的色域会更广，像这一台还有支援超过10亿的色彩显示，所以你在视觉上会觉得它的颜色好像更真实跟更鲜艳，那色彩的饱和度啊、亮度跟准确度都会更提高。但大家不要忘记，你在看显示技术的时候，一定要搭配
配量值的数据来看，那亮度越高，通常动态的画质细腻度就会越好。那这一台它提供的是600尼特，虽然不是最旗舰款，但我觉得它在中高阶的机种也维持了一定的表现。那回头说它的画质跟声音，其实它的画质解析度是4K UHD， 那它提供了 HDR 全支援，包含了 Dolby Vision、HDR10 Plus 和 HDR10。这应该在看 Netflix 的时候会最有感。你可以因不同的电影，它提供最好的画质去选择。那在音效方面，这台提供的是 Dolby Atmos， 在全景声的音效下，你会觉得前后左右上下声音都会变得更3D 立体感，就有那种身临其境的感觉。这台我觉得还有个蛮值得提的点，就是它有 AI 智慧的画质优化功能，它会透过 Hisense 的智能晶片自动去识别出这个影像内容是什么，然后再去算更好的色彩跟亮度显示。以白话文解释的话，就是它透过 AI 的运算，然后让整个影像的层次会变得更丰富，你就会觉得整个画面会有更立体的感觉。总结来说，我觉得 Q7N 它就是用更极致的色彩和 AI 智慧结合起来，让你的日常娱乐生活有更好的体验。今天逛完一整个展区，身为科技宅的我，还是老话一句，在购买任何3C 科技产品之前，我觉得重点是你要先确认你的需求跟目的性是什么。比如说买电视，你觉得买电视就是用来打发时间的吗？还是你跟我一样，是希望休息时间变得更有品质，所以喜欢去追求更好的声光效果或是画质？或是也可以考虑你有没有什么其他需求，比如说想要快速的联动手机、听 Podcast、听音乐，甚至是打游戏。当你确认完自己的需求之后，除了可以上网做功课，我是真心推荐大家要多去实体店面实际的逛逛，去摸索这些产品，你这样才会知道这些数据有没有符合你的想象，使用起来是不是真的那么好用。像今天的影片是我带大家一起来体验 Hisense 的电视开箱，那我自己体验一圈下来是真的蛮喜欢，也会觉得哦，我未来要买电视的话，我会参考哪几个机种是我有兴趣会考虑的。那如果你也对 Hisense 有兴趣的话，我还是会推荐你也要去实体店面走走。那我也会把相关的资讯放在底下的栏位，你们可以去点选浏览。那今天的科技宅开箱体验就到这里了，那感谢大家一路的支持，我才可以有机会来这边参加。那未来如果还有什么有趣的科技产品，我就再拍影片分享给你们。今天就到这喽，拜拜。I'm not so sure that I can stay high above these clouds with you. I'm not sure where I'm going to, but I